大乡亲若讲有老店，搁要收大关门咯。这间是伫咧台南的柳营，是一间无店名嘛无地址的小食店，开伫咧小路啊边，啊4块链灯拢是田，门骹口挂一个露水鸡的牌仔，所以大家拢叫伊是柳营露水鸡。讲头家误会咯，身体载袂调咯，未到1月2日，围炉暝就要收起来。老主顾若要搁食，骹手就要紧咯。就加盐水。食手剁鸡肉，讲店内底看板80鸡，头家娘讲好食撇步，就伫咧经验。啊，肥的较大，啃的就25分钟，啊，你若较瘦的，较细只20分钟。哦，了解。练出来。另外一边的查某员工，两只手嘛无用试试，伫咧桥内底搞真侪葱仔肉，这嘛是店内底手路菜。那就是较搞工的。细间灶骹，头家娘甲两个员工无用甲变过，下早10点开门做生意，店内就已经坐甲满是，门口阁有人伫咧排队。这间是台南女营区，伫咧当地是真有名的店面，啊若敢若挂露水鸡看板，第一点就伫咧餐路边。嘴巴里面那个整个鸡油的香味整个冒出来，然后它的肉非常的软嫩。人客拿来拢会点80鸡，食过人拢会学落个得志。万一这间店熬煮食生意真正吃，也毋过店家最近宣布不爱做，刚做到1月2日。父母工作20几年了，多多少少有点职业病啊，身体状况不太好。就是想要让他们休息啊。消息传出来，真侪老顾客拢赶来吃，有人店内食的，搁包东西继续吃。我点的时候，我是直接点了5份外带这样子，包括汤还有白斩鸡。昨天告诉我们地址，然后我就赶快早上先过来找我。饼洗20多档，头家感觉忝啊，第2代嘛想要转行，所以决定收起来，互台南柳营一个好滋味，敢当继续留伫咧民众的心肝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